Baby 机场拎百万包被围观，素颜不化妆眼睛超大，踩万元拖鞋太接地气。近日 Baby 现身机场，引起了粉丝和路人们的围观拍摄。私下的 Baby 穿着打扮都是以舒适休闲风为主，简单的背心和外套，身上甚至还随手别着一个大发夹，完全看不出一点女明星的讲究，和普通小姑娘没有太大区别。Baby 手上拎着的小包包虽然看起来不太起眼，但据网友爆料出的100多万价格实在有些令人傻眼。不过从普通人拍摄到的视角来看，明星们在现实生活中其实和普通人并无区别，不关注他们身上的穿戴时，其实走在人群中他们也很难被大家注意到。明星本人甚至也并不希望大家关注到镜头荧幕之外的他们，抛开明星光环之后，他们也是需要带娃的父母，没有助理在一旁时，他们也需要自己来处理生活中的琐碎事物。